董事长，我们3个人在你家吃好得花多少钱？70块钱，给你安排4个菜，吃的好好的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嘞，第一道菜做黄鸡子与煎鸡蛋。第二个菜做辣椒炒肉。把肉丝直接煸好了啊。第3个菜辣炒豆腐皮儿。第4道菜爆炒腰花。好，收锅。好来，4个菜已经上齐了啊。哦，好嘞，谢谢，一会儿吃吧。不是，谢谢，我还忙着嘞。谢谢，好。